錄音棚的燈光永遠調在室溫5600K 的冷白，像手術室，也像審判庭。周深推門進來的時候，空氣裡懸浮着上一位歌手留下的焦慮粉塵，那種混合着潤喉糖薄荷味和汗腺緊張分泌物的氣味，幾乎形成可厭的薄霧。他把背包放在牆角那把具月價值$200的監聽椅上，沒坐，反而蹲下來繫鞋帶。運動鞋的白色鞋帶在他手指間翻飛成蝴蝶，這個動作讓整個空間的時間流速忽然變慢了。好萊塢嚟的那位總監正隔着隔音玻璃調試他的筆記本，屏幕上密密麻麻的波形圖像心電圖般起伏。他叫馬克，53歲，耳膜裡住過上百首人聲，從維特尼休斯讀的破音到亞代爾在浴室裡錄的 demo。他的聽覺神經早已被訓練成精密的頻譜分析儀。當周深站到麥克風前，輕輕越了句位1、2、3測試時，馬克的咖啡爵停在半空，那3個字穿過紐曼要87話筒，經過 API 3124話放，最終抵達他深海賽爾 HD 800耳機時，呈現出的波形光滑得不像生物體發出的。通常測試音區帶着齒音、氣爆或者鼻腔共鳴的無邊，像未修剪的羊毛，可周深的那聲位像一滴墨落入清水，瞬間均勻美散，頻率響應平坦的讓馬克想起他在麻省理工聲學實驗室驗過的理想脈衝信號。他摘下眼鏡擦了擦，又戴上，把那段2秒的錄音放大60倍，依然找不到任何需要 EQ 補償的凹陷或凸起，這在他混音職業生涯裡從未發生過，就像天文學家突然發現一顆不遵守開普勒定律的行星，荒謬感先於驚喜降臨。那天的試音曲目是願得一心人，一首馬克從300首中文 demo 裡隨機挑出來的，談不上多出色。副歌部分的旋律走向甚至有些俗套，他算這首歌純粹因為它的動態範圍夠大，從氣聲耳遇到爆發高音跨越了將近4個8度，足夠讓任何歌手暴露技術短板。周深在玻璃另一側摘下口罩，露出那像過於年輕的臉。馬克當時心裡旋在想，亞洲歌手總是看着像未成年。直到前奏的鋼琴響起，周深閉上眼睛，然後那個聲音就來了。起句是近乎耳語的輕吟，空腔共鳴幾乎為零，純粹的頭聲像月光透過磨砂玻璃洗在水泥地上。馬克的右手食指不自覺地敲擊桌面，這是他的胚習慣。每當引導讓他不安的聲音就會這樣。不安來自頻率的缺失，人聲通常在200到300赫茲會有個鼻音峰，在8000赫茲附近會有次音峰，這些天然缺陷構成了每個人聲音的指紋。可周深的聲音就像被某種神秘力量抹去了所有指紋，平滑得讓他懷疑話筒線是不是接反了上位。副歌驟然而至，那個高音升上去的時候，馬克看見聲譜軟件上的顏色從溫暖的橙紅驟然變成刺目的亮白，峰值電平穩穩停在-0.3 dB， 沒爆，沒有壓縮器介入的痕跡，甚至連話筒自帶的衰減 pad 都沒開。他猛地調出實時頻譜分析，驚訝地發現那個高音的能量分布竟然遵循黃金分割比例，基頻與泛音列之間的關係完美得像用數學公式計算出來的，這違背了人體發聲的生理學常識，因為人類的聲帶是肌肉，肌肉就會有不規則顫動，就會產生雙位抵消，就會在某個頻率上形成梭狀濾波效應，可周深沒有。馬克叫來他的助理，那個紮撞邊的洛杉磯女孩，讓他用手機錄一段現場環境音做對比參照，結果發現房間的駐波頻率在63赫茲有明顯隆起，可周深的聲音繞過那個頻率像水流繞過石頭，他的泛音列精準地落在房間聲學模式的空檔裡，就像他提前知道這間錄音棚的缺陷在哪。第二首歌是臨時加的，馬克用英文粵唱一段，歌劇魅影，你的 The Phantom of the Opera。他想聽引周深在非母語且高揮劇性的作品裡佢怎樣。周深笑了，那個笑容在玻璃後面顯得有些甜甜，然後他開口，用標準到讓馬克起雞皮疙瘩的倫敦西歐發音，那個標誌性的下行音階在他聲帶裡翻滾時，馬克注意到一個細節，通常歌手在演唱這種需要強烈空聲支撐的段落時，喉位佢自然上移導致音色變窄，但周深的喉鏡般穩定的發聲狀態讓他的聲音始終保持着統一的金屬心。
即便在最低音勾，那個心指依然像金線般貫穿。馬克的筆記本屏幕上跳動着實時音高曲線，他用手指劃過那些完美的拋物線，每一個音的開始和結束都沒有滑音，沒有氣聲提前泄露，沒有聲帶閉合不全導致的音高漂移，就像鋼琴的琴誰敲擊琴兒那樣乾脆，但又有弦樂悠然般的生命感。他想起自己年輕時在 Abbey Road Studios 給某位爵士天后錄專輯，那位天后為了一個滑音在棚裡磨了3天，最後用了17種話筒擺位才勉強掩飾掉聲帶小裂帶來的雜音。可眼前這個年輕人連續唱了5片，每一片的波形重疊率高達98%，這意味着他的發聲機制具有機器般的重複精度，卻保留着人類情感的微動態。最讓馬克頭皮發麻的是那段長達12秒的長音。周深在氣息即將好準時做了一個殘強，能量從 PPP 到 FFF 平滑過渡，他的聲壓級變化曲線呈完美的對數函數圖像，而大多數歌手在這個位置會出現聲壓突變，就像相機快門從一檔跳到另一檔。馬克摘下耳機，讓監引音箱播放剛才的錄音，整個控制室被那個聲音填滿時，他發現牆角那盤綠蘿的葉片在微微震顫，頻率剛好是那個長音的基頻。這種物理共振他只在給大提琴錄音時現過，人聲能達到這種能量密度且保持波形準正，他需要重新審視自己對人聲的物理認知極限。隨後的3個小時變成了馬克的單方面實驗，他要求周深用4種不同距離演唱，從嘴唇貼防粉罩到後退1米。結果發現近港效應帶來的低頻提升在周深的聲音上幾乎不可察覺，因為他的聲音原本就缺少傳統意義上的低頻厚度。他切換了7種不同的話筒，從電子管到晶體管，從大振膜到小振膜。周深的聲音在這些設備上呈現出驚人的一致性，仿佛他自帶一個納步均衡器，能自動補償不同設備的掩飾。最離譜的是，當他讓周深對着調音台內置的廉價電容麥演唱時，那個通常只能用來錄對講聲音的話筒竟然捕捉到了足夠出版級質量的訊號。馬克的混音師朋友事後聽到這段音頻，死活不信那是用對講話筒錄的。他讓周深唱音階，從試3到試6，每個音用同樣的音量，同樣的原音啊，然後他用上位檢測儀去分析每個音的起始信態，發現所有音的攻擊時間都精確控制在15毫秒左右，這是經過古典聲樂訓練的標誌。可即便是最頂尖的歌劇演韻，在不同音勾也很難擁持攻擊時間的一致性，因為聲帶的物理張力變化會天然改變起振速度。馬克調出周深演唱時的視頻，慢放16倍，觀察他的喉部外部肌肉，沒有任何緊張牽扯，他的甲狀軟骨保持穩定。環甲肌和甲削肌的協作像瑞士鐘錶齒輪般精密，這需要數十年如一日的基礎練習。可周深才30出頭，他又做了個級端測試，讓周深在演唱同時用拳頭輕捶腹部，模擬劇烈運動狀態下的氣息控制。通常這種干擾會讓音準產生至少20音分的偏差，但周深的重放波形顯示最大偏移只有3音分，這已經超出了人耳可辨範圍。在錄音工業標準裡完全可以忽略不計。馬克開始懷疑自己的監聽系統出了問題，他仲啟了所有設備，換了另一副耳機，甚至讓助理去隔壁借了一對雅馬哈 NS10作為對照，結果依然如故。那些波形圖乾淨得讓他想摘掉自己花30年建立的審美體系，因為在他的認知裡，不完美才是人聲的魅力。過度的完美往往意味着收音軟件的過度使用。可此刻他親眼看着實時輸入信號，沒有任何插件介入，那個聲音就這麼赤裸裸地衝擊着他的專業信仰。傍晚時分，周深提議唱一首自己寫的無詞歌，只有拉和亞組成的旋律線條，那是他在失眠時哼出的調子。馬克注意到當周深唱到某個轉折音時，聲譜上突然出現了一串極高頻的泛音，延伸到超聲波區域。這通常只出現在人童或某些特殊訓練者的聲音裡，成年人因為聲帶老化會逐漸丟失這些高頻分量。他去查周深的出生日期，算了算年齡，這個頻率特徵應該早就衰減了，除非他的聲帶保養得像20歲那樣充滿彈性纖維。錄音過程中，周深偶爾會睜開眼睛看看玻璃外的馬克，
眼神裏有種等待評判的忐忑，像個交卷的學生。馬克被這個眼神弄得有些恍惚，他想起自己父親臨終前在病床上哼的那首愛爾蘭民謠，那個聲音也帶着類似的透明質感，仿佛來自另一個維度的準證。他讓周深把剛才的職人重複3遍，結果每次的職人裝飾音都不同，但每個不同版本都在各自的語境裏達到完美的字恰。這意味着周深不是靠肌肉記憶在重複，而是每次都在即興創造，同時保持着極高的聲樂自律。這種矛盾統一體讓馬克聯想到巴赫的賦格，嚴謹列構與自由靈感的完美融合。他調出行業標準的 Tonal Energy 分析軟件，檢查周深聲音的奇次諧波與偶次諧波比例，發現偶次諧波佔比高達70%。這正是電子管設備溫暖音色的物理基礎，而人聲通常奇偶3半，所以周深的聲音天然帶着類似古董設備的諧波掩飾，這讓任何後期的飽和效果器都顯得多餘。馬克做了個大膽的決定，他關掉所有壓縮、限制和去次音插件，只保留一個最純正的平板混響，然後讓周深完整演唱整首《願得一心人》。錄音文件直接導出為24比特96千赫茲的 WAV 格式，沒有經過任何母帶處理。他把這個文件上傳到雲端，分享給洛杉磯、倫敦和東京的3位資深同行，指越是新發現的素人歌手，讓他們給出混音建議。不到2個小時，3份回復幾乎同時到達，內容驚人的一致。這份錄音已經無需任何處理，甚至建議不要加混響。因為人聲本身的殘響尾韻已經足夠豐富，外加處理反而會破壞某種天然的空間感。其中東京的那位混音師傳付了份頻譜分析報告，指出這段錄音的訊噪比達到驚人的85分貝，這意味着周深在演唱時對環境噪音的屏蔽和自身發聲的準正度達到了專業錄音棚的硬件級別。夜晚11點，錄音棚的中央空調開始發出低頻嗡嗡聲。通常這個噪音會被歌手視為干擾，但周深利用那個嗡嗡聲做了個即興的卡農式呼應，他的聲音與空調噪音形成奇妙的拍頻效應，讓整個控制室的監引音箱都產生了共振。馬克這才意識到，周深可能具備某種絕對音感之外的絕對頻率感知，他能主動避開環境中的干擾頻率，甚至利用它們構建和聲。這種能力在錄音史上只有給少數傳奇歌手具備。比如已故的某位爵士女伶，但那位女伶是靠40年舞台經驗磨出來的直覺，而周深看起來如此年輕。他翻出周深帶嚟的參考資料，一張薄薄的簡歷上寫着音樂學院畢業，參加過幾個國內綜藝，沒有國際背景，沒有格萊美提名，沒有百老匯經歷，這讓馬克更加困惑，因為這種級別的聲樂控制力通常需要在世界級的音樂環境中浸泡才能成型。就像頂級供酒需要特定風土。他問周深平時怎麼練聲，周深月每天清晨對着自家浴室的瓷磚唱20分鐘，那裡的混響時間大概1.2秒，很舒服。馬克聽完沉默了，他想自己可能永遠無法向總部解釋一個在浴室裡練出來的聲音，怎麼就打敗了他們價值200萬美元的聲學裝修。他忽然要求周深做一件極其殘忍的事，用最撕裂、最不健康的方式唱同一個高音，就像搖滾歌手那樣聲帶擠壓、喉頭上提。他想看看周深的聲音在受損狀態下的表現。周深猶豫了幾秒，然後照做了。那個聲音出嚟時，馬克的電腦屏幕上的波形出現了鋸齒狀的失真，但奇異的是，那組失真的頻點全部落在人類隱覺的非敏感區域，也就是粵，即便周深故意唱破，他破掉的部分也是人已不太在意的頻率。這種近乎本能的自我保護機制讓馬克想起某些深海魚類，他們能自動調節體內壓力以對抗水壓變化。他讓周深喝了口水休息，自己則盯着那些數據發呆。從上午10點到深夜11點，13個小時的測試，錄製了47個音頻文件，每一個在技術指標上都接近教科書定義下的完美人聲樣本。他想起行業裏流傳的一句話，每個歌手都需要調音師，除了那些不需要唱歌的人。可今天他遇到的是需要唱歌但不需要調音的人。這種存在讓他的職業身份產生了哲學層面的動搖。如果人聲可以如此完美，那麼調音師的意義是什麼？
如果完美是可達成的，那麼那些被視為人性瑕疵的走音、破音、氣息不穩，是不是反而成了定義人的珍貴標尺？凌晨2點，馬克終於開口說話，聲音沙啞。他承認自己在這上百首歌的職業生涯裡，第一次產生了一種奇異的挫敗感，同時也伴隨着巨大的興奮，因為周深的存在打開了另一種可能性。不是所有聲音都需要被修正，有些聲音應該被當作自然奇觀嚟記錄，就像我們不配去修整黃石公園的間歇泉。他站起來，隔着玻璃對周深比了個大拇指，然後低頭在自己的筆記本上寫下一行字：如果上帝需要配樂，他賄賂用這個男孩的嗓子。第二天清晨，當陽光透過百葉窗在調音台上畫出金色條紋時，馬克把那份未經任何處理的錄音直接發給好萊塢電影音樂部門作為樣帶，附帶一句備註：無需混音，直接使用。3天後，電影配樂團聚回信，說他們把那首歌放在影院級音響系統裡播放。觀眾調研顯示，這段人聲的清晰度和情感傳達力比經過標準混音的參考曲目高出40%，尤其是在表現脆弱如堅強交織的戲劇瞬間時，周深聲音裡那些微妙的泛音變化，甚至引發了部分觀眾的生理性流淚反應。這是電影聲音設計領域追求的最高級效果，繞過理性認知，直接觸動杏仁核。4個月後的洛杉磯首映禮上，馬克再次見到周深，那個年輕人穿着不太合身的西裝走在公壇上，依然帶着那種甜甜的笑。面對媒體提問時，聲音輕得像怕驚擾了誰。馬克站在人群後方，看着周圍那些見慣了好萊塢頂級配樂的電影人，眼裡閃着光。他們或許不懂頻譜分析，不懂賞位抵消，但他們本能地知道那段人聲讓整部電影的靈魂從銀幕裡溢了出來。當晚的姜公宴上，馬克端着一杯威士忌找到周深，碰杯時他說了一句話：你知道嗎？我這30年每天都在跟聲音的缺陷搏鬥，你讓我失業了，但也讓我自由了。周深搖搖頭，說自己在浴室裡也經常唱走音，只是那天狀態好疲了。馬克笑了，他明白這種謙遜不是偽裝，而是真正的大師才有的對未知的敬畏。因為周深比任何人都清楚，他呈現給馬克的那個完美樣本，是無數個清晨對着瓷磚場面，無數次氣息練習，無數場音樂綜藝的極端環境磨出來的結果。那些完美背後是不完美的日積月累。故事在行業裡傳開後，出現了兩種極端的解鬥，一種將周深神化，認為他是千年難遇的天才；另一種則質疑整個事件是錄音棚的商業炒作。畢竟不需要調音的人這個說法太過揮劇性，但事實往往藏在兩級之間的灰色地帶。馬克後來在接受專業音頻雜誌採訪時澄清，他所謂的不用調是指周深的聲音在頻率平衡、動態範圍和音準層面不需要傳統的 EQ、壓縮和收音處理，但這並不意味着周深的演唱沒有情感上的不完美。那些細微的氣口、即興的裝飾音變化，甚至某個尾音的輕微顫抖，恰恰是他藝術表達的核心部分，而這些是任何調音台都無法修正的，因為他們根本不足於技術缺陷。馬克特別強調，他在上百首歌裡第一次遇到的是這種技術擁度與藝術維度的高度統一，而不是雜麼超自然的完美。這種統一就像好的文學作品，語法正確只是基礎，真正重要的是字裡行間的呼吸感。他後來甚至寫了一篇論文，探討完美發聲技術是否會導致表達同質化。裡面用周深作為正面案例，指出當技術完美達到某個曲值後，反而會釋放出更多用於表達的能量，因為歌手不再需要分心去控制音準和氣息，可以全身心投入情感的微觀雕琢。這就像鋼琴家不需要思考指法時才能真正進入音樂。而周深本人在一次採訪裡被問及此事時，輕描淡寫地說，那天錄音棚的話筒和天氣都特別配合，加上他剛好吃了頓合胃口的早餐，僅此而已。這種把公路跪給環境的態度讓馬克哭笑不得，卻又暗自欽佩，因為真正的高手永遠把天賦當作借來的東西，隨時準備歸還。如今回看這件事，最值得深思的或許不是周深的聲音有多神，而是我們整個音樂工業對於完美的執念有多深。當馬克說出不用調時，
他其實在挑戰一個價值數十億美元的後期製作產業，從 Auto-Tune 到 Melodyne， 從多段壓縮到動態 EQ， 這些工具存在的意義就是修正人聲的缺陷。如果有一天這些缺陷不再是缺陷，產業鏈條上的某個環節就會開始蟲動。但周深的案例恰恰證明了另一種可能，技術工具應該從修正轉向增強，就像顯微鏡不是為了改變標本，而是為了看清標本一樣。優秀的混音師應該成為聲音的策展人，而非聲音的外科醫生。同時，這件事也暴露了大眾傳播的天然傾向，喜歡把複雜現象壓縮成獵奇標籤。聽傻了第一次遇到成了傳播爆點，而關於聲學原理、訓練方法、行業標準的討論卻被稀釋成背景噪音。作為聽眾，我們當然可以驚嘆於周深的技術天賦，但更重要的或許是放下誰比誰更強的排名焦慮，去感受聲音本身帶來的原始觸動。無論是完美的旋是帶有瑕疵的，只要能讓我們的心為之一戰，那就是好聲音。而作為從業者，馬克用他的專業坦誠打破了大師從不印納的神話。他公開承認自己最初的不信、後來的困惑以及最終的釋然。這個過程比那個聽傻了的瞬間更具啟發，因為他展示了科學態度與藝術感知如何從對立走向和解。我們不必將周深供奉在神壇，也不必用陰謀論消解他的努力，更理性的是把他看作一個在特定聲學條件下展現出極致狀態的普通歌者。他的出現像一面鏡子，照出了我們對天賦的浪漫化想象和對努力的集體忽視，也照出了音頻技術發展至今依然無法模擬的人聲溫度。最終，那卷未經處理的錄音至今保存在馬克的硬盤裡，文件名叫做 Proof of Miracle MP3。但他私下跟我們說，真正的奇蹟不是周深的聲音不需要調整，而是當他把那個聲音放給80歲的母親聽時，老人越這樣，他想起自己童年時在教堂聽見的管風琴與童聲的混合，那種純粹性讓時空坍縮了，讓一個在好萊塢浮沉半生的老人重新記起了自己最初為什麼愛上音樂。這或許才是故事最該被記住的部分。所有的技術討論、行業震動、傳播狂歡，最終都會沉澱為一種樸素的情感共鳴。就像周深在錄音棚裡唱的那首無詞歌，沒有歌詞的束縛，反而讓每個忍者都能往裡填進自己的故事。當我們不再糾結於需不需要調音這種二元對立的問題，轉而關注這個聲音讓我感受到了什麼時，我們就離音樂的本質更近了一步。那種本質不在頻譜儀的曲線裡，不在壓縮器的隙值裡，而在某個瞬間，當聲音穿過空氣抵達鼓膜時，我們突然發現自己不知何時已經淚流滿面。理性告訴我們，天才是1%的靈感加上99%的汗水，而中立的態度提醒我們，即便是那1%的靈感，也需要合適的土壤、時機和傾聽者才能發芽。周深與馬克的相遇就像一場精心安排又準足偶然的氣候實驗，溫度、濕度、氣壓都剛剛好，於是開出了一朵從未見過的花。至於這朵花是否真的前無古人後無來者，其實不重要，重要的是它提醒了我們，在這顆嘈雜的星球上，依然有某些聲音能讓我們暫時停止滑動手機屏幕，抬頭問一句：剛才那是什麼？而問出這句話的瞬間，我們已經參與了一次微小但真實的奇蹟。